那天跟波哥两个钓鱼的时候，看到这边很多野脚头儿，还不晓得被人家挖没有，我去看看。我点了很久的了，3回子都说挖的，没有带这个锄头来。大家看到没有？大根的了，小根现在都不要吃了，大根的挖。那等它长大我又来挖。我给你刨干净了，让你们看清楚哈。你看这一大窝，来挖。其实那天看到也只有1、2窝，没想到刨开这些草弄的时候真多，密密麻麻的。3把，跟到河边转起回去可能还有。还是多啊，挖一背堆的话，这拿去都卖了。燕燕儿，你在哪子？他杆子在这儿吗？你硬是去把那几个野脚头挖呀？啊，不挖心都不好过嘞。我还是觉得不挖心都不好过。你不看我的野脚头好大个的嘞？这能不能让我有点成就感？给它加脚头了，脑壳都挣到的嘞。因为我的杆子大嘛。你看看嘛，来。哦哟，这还可以。我没得干长了，拿去卖了，今晚上不吃了。哦，我的杆子还有吃2根嘛，兄弟。我回去了，我回去上厕所了，憋不到了。本来想在外头解决的，算了，摄像机对着我的。早晚上炒一个麻辣下饭的菜，葱花切碎，嫩尖切片儿，猪肝切脖子。这是一道盐拌菜，干腰和炒。技术不好的话，哼，炒来你们才晓得。猪肝放到水里，多洗几道。这开了去吃，不要打架哈。多洗几遍，洗到这个程度，水的洗，没得啥子血水的了，就可以了。再开始嘛，味加点花椒、摘海椒、豆瓣儿，再来点鸡精，干艾椒切圈儿，少来点豆粉。哎，抱着抱着套下来子，腰就够胀了呀。套了几根梳子嘛？梳子是多，套的多大个条的？嫩姜一哈壳边一头。我把锅起燃了。大不？锅儿拿到菜籽油，炒猪肝油要大点。老二吃饭喽！来了，要得。啊，嫩不嫩哟？来，咋的？啥的就嫩？我吃了要好的喽。我跟你说，我这个猪肝准备说是没那些拿去钓鱼的。这个都没得劲，那个炸鱼，钓鱼要冷得，炸鱼要冷得。啊，我一种2不怕冷哟。我们人家拿1块钱本告诉就可以搞定。干子属有爱，勾着套得好恼火，而且有蜜没输过颈子。我喊呀，你不套了，你非要去套，要套都全部把它套完。你被套2个，到时候你不套我跟你说。还多好套，老板你去。